大家好，谢谢您再一次与我们同行。今天是我们要从西雅图登上阿拉斯加邮轮的日子，从西雅图的91号码头出发。Yeah, it looks like a snake. 前面是太空针，西雅图的太空针。西雅图的太空针。现在我们是去码头的路上。我们先要谢谢姐姐跟她的女儿 Ines， 还有小孙女 Evelyn， 很早的就把我们送到码头。我们看到我们的船了，有两条船在那边，一个是 Holland America， 一个是 Princess。在码头 check in， 一切都很顺利，我们很快的就可以登船了。9月17号 Saturday， 我们来到12点钟多一点，我们来到码头上了Euro。我们提早了1个钟头。提早了1个钟头，比他们预定给我们的时间。这个是第几号码头？91号码头，这个是Euro的，蛮新的一条船。这是下船的时候。上船了以后，我们先去主餐厅吃午餐。一般来讲，如果我们第一天上船，是不喜欢去自助餐厅的，因为人太多了。第一顿午餐 Fried chicken and what?，chicken Yeah, maybe I'll change. That sounds good. 一般来讲，主餐厅这个时候人会比较少，所以可以悠闲的吃一顿午餐。我们第一道菜送来了，这个春卷。炸鱿鱼，看你敢不敢吃。有没有？快就开船，这个餐厅我们吃过午餐了以后，我们就去紧急演习的地点报到。现在的演习都已经简化很多了。9月17，我们来到 Euro 的 Holland America 的车，4119是我们的航班。在消毒。我们是订到这个有挡道的外舱，但是价钱是很便宜的，一个人好像是400多块，再加300块的税吧。带大家看看洗手间，就是浴室。这个船是以前设计的是有那个浴缸的，所以上次我们做那个Holland America也是那条船，我们做去缅甸、东南亚也是有浴缸，也不错的浴缸。
这是衣柜，这是衣柜。救生衣，太太在做清洁的工作。这边有一个衣柜，吊衣服。这边是有保险箱，底下有衣柜，这里是这2个人是很宽的。就是这张镜子，一个沙发，那上面可以放一些衣服啊。这柜子也是蛮多的。对，一般的船很少这个上面有柜子。这双人船。大电视，我们是比较早订，所以能够订到这个广告价钱就是比较低的，有挡道的外舱。事实上，你可以知道白天晚上，那如果他们要用到那个救生艇的时候，就会看到有人来操纵。其他都还好。隔壁那条船是 Princess。这种有阻挡的海景舱比内舱只是贵一点点，但是却是比最底下的海景舱还便宜。9月17号快要开船了，9月17号下午3点快要开船了。隔壁是 Princess， Crown Princess。船的后面，这边拍一个相片。这是船后面的游泳池，很多人在这边休息看开船。西雅图的当趟，西雅图的当趟跟那一条轨。这边是游艇的码头，看游艇的码头。这是甲板，这是 deck pen。太空针那边刚刚没有看到。荷兰 America 的 Euroton 的2个大烟囱，开船了，没有人游泳，太冷了天气。这边是 Princess 开了哈。Princess 开船了，我们还没有。那这个游泳池的顶上是可以盖起来的。这西雅图的一些岛的，前面是西雅图的岛的100万豪宅。
的一个休息站，是一个有躺椅啊。3点钟我们开船了，Princess 开走了，我们可以看到太空针。这边是船的后面。现在在船上开船呢，告别西雅图的码头，前面就是西雅图的市中心，有那个太空针。希望能够拍得出来。西雅图的市中心，在我们的后面，大概3点半开船。Holland America Euro 的，这一次我来补去年我一上船呢，第2天就生病了，就是中秋节的大概中秋节的左右，现在来补回去那一趟的旅行，希望一切顺利平安。不过这一次儿子没有来，我们2个。我们来到9楼的船尾，9楼的船尾开船呢，看看。开船了，后面波浪的痕迹，差不多1公里长。上面有蓝天使的飞机，天空有蓝天使的飞机。之后我们就整理好行李，然后休息一下，便到主餐厅吃晚餐了。这一次我们接受到很好的招待，因为我们的朋友有交代，餐厅的主管要特别照顾我们，所以我们每天都在同样的时间去主餐厅接受 Fossey 跟他的助手的招待。今天是船上的第1餐。我们被安排每一天都在这一张6个人的大桌子进餐，而且跟其他的人有足够的安全距离。餐厅我们在餐厅的中间。非常谢谢餐厅的主管 Greg、Marcus、Bagus
还有我们的服务生 Fauzi 跟他的助手 Ari 每天为我们准备的安排。虽然我们是 Anytime Dining， 但是他们每天为我们准备这个专用的桌子，同样的时间进餐，让我们感到方便不少，也享受了进餐的乐趣。7点5分可以看得到夕阳。这是在船上的4楼、3楼左外面。我们这次往阿拉斯加的行程，第一天就在美丽的夕阳中结束了。谢谢您与我们同行，请继续观看接下来我们在阿拉斯加的旅程，跟我们一起去寻访，也一起去看世界。喜欢的话，请记得按赞、分享、免费订阅及留言。再见，愿上帝赐福大家平安喜乐。